迎持续锁定新闻大白话，我是黄运成。首先来为您介绍这一节国际话题的来宾，第一位是我们的前立委李胜峰，运成好，大家好；以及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运成好，大家好；还有淡纳财经系教授聂锦中。好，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一样节目一开始呢，我们先来看到伊朗的战报。哈，伊朗呢他说已经实施了真实承诺4第40轮的军事行动。好，而在这一次的军事行动中呢，伊朗的革命卫队呢发射了多型号的飞弹，在与伊斯兰抵抗军协同作战的情况下，对耶路撒冷还有以色列的特拉维夫、海法以及中东地区的美军基地等等的地方来实施目标打击。而且现在呢，伊朗还跟真主党首度联手，数百枚的火箭呢去夜袭了以色列的南北。好，这个是伊朗跟黎巴嫩境内的真主党首度去联手攻击以色列，超过了150枚的火箭弹都射向了以色列。不仅如此，现在伊朗的官媒呢还公布了最新的一个目标名单，有谁啊？都是科技公司，也包括了 Google 啊、微软、辉达，恐怕都会被纳入攻击范围。好，这些呢，科技巨头啊，在中东的办公室啊，还有资料中心设施全部都入列。那么这些企业的技术呢，被他们认为啊与军事用途相关，所以现在都要去进行打击。好，那么纽时也报道了说啊，伊朗的最高领袖遭到斩首，但是呢，他们的军事动作还在继续，完全没有瘫痪，而且现在呢，他们还去调整战术。好，纽时报道说，根据美国的军方官员还有军事专家的说法，伊朗已经把他们的攻击目标锁定在区域关键美军的防空还有雷达系统。在消耗美国拦截飞弹库存之后呢，伊朗还是可以保留部分的发射能力，用来去打击美军部队、军事资产以及盟友。好，伊朗都已经去调整战术了，这个时候美国在干嘛呢？伊朗还在那川普还在那边说我们赢了，我们大胜利。来看他怎么说啊。这个美军击毁了58艘的伊朗舰艇，川普就说我们赢了哈，在这个战争中，美军呢会继续的作战，直到完成所有任务，确保这个冲突不会再次发生，因为他们不想要每2年就得再回来一次。但是怎么样呢？美国的本土现在也可能成为他们的袭击目标了。FBI 就惊爆了说啊，伊朗恐怕会从海上去放无人机攻击加州，而且现在呢，2月初就已经获得了情报哦，说他们可能呢会就在沿海附近呢，有一艘船只去发射无人机，目的就是要对加州境内的目标进行突然攻击。但是川普说他不担心伊朗背后策划对美国本土发动攻击。但是事实是怎么样呢？纽时就报道了说啊，其实根据美国官员啊，还有伊朗媒体的声明，还有呢高度解析的商业卫星图像，都已经核实了，说呢有至少17处的美国设施都在战争当中遭到了破坏。所以其实伊朗的能力呢是非常的强大的。那什么时候打到美国本土就不晓得了。那这个情况之下，川普是不是也觉得有点大事不妙，不想继续打，想要抽身了呢？我们来看到啊，现在川普是怎么说这次的战争的？他说呢，伊朗现在几乎走到了尽头，但是以色列不这么认为哦。他说伊朗还有很多的目标啊，所以呢，我们的军事行动还没有结束。这2方呢似乎开始对战争的终结有一点不一样的看法了啊。那为什么美国想要抽身了呢？当然就是代价太高了嘛，这个成本是天价的耶，6天呢就狂烧了3600亿，而且呢这个追加预算啊可能会上看1.6兆台币哦，而且白宫呢预计很快就会要向国会来提交这样子的预算追加案了。好，如果是把这个钱呢花在刀口上的话，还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呢，在去年9月啊，美国国防部竟然是爆发了，他们把钱花在哪里呢？真的是看了就让你觉得肚子饿了。我们来看到这个报告啊，美国国防部爆出，在去年9月呢，他们的财政年度结束前夕，展开了意想不到的采购，单月支出高达了930亿美元。他们拿去买什么？
买海鲜啊、高级牛排啊，这些金额就超过了2500万美元，大约是7.9亿台币耶！让外界觉得说你怎么会这样子滥用你的国防预算呢？好，这个坏消息对川普来说是一个接着一个，那这场战争他还能够打下去吗？我们先来请教张将军。那现在伊朗他已经开始做战略转移，打高价目标，打科技目标，还打资讯中心，这个就是算力，把算力把它毁掉。因为算力是个大脑，大脑经过这些资讯的这个整个一整合之后，知道这个伊朗的威胁在什么地方，要去击毁伊朗哪些重要的设施，还有哪些这个暂时存在的设施。那这个还现在不仅我认为打算力中心，也打资讯中心，也打银行，破坏金融体系，造成这个金融动荡都有可能哦。所以现在伊朗所锁定的反击的目标，不是光只是一个军事的基地，也包括其他的金融中心、资讯中心。所以他现在整个的这个战略的转移就是打高价，这些都是高价的目标。换言之，他这些飞弹也好，伊朗的这些无人机打到了高价目标，那就变成事半功倍。那这美国的话要付出代价非常高，就跟伊朗当初打导弹或打无人机，美国要用爱国者3去打，那爱国者3非常贵，无人机很便宜，那你打越多的话，美国不够了。所以美国已经进入到第二个状况，就是它有点捉襟见肘，要从其他的国家或者是美国的盟友调拨这些相关的，尤其是反导系统，因为在中东部署的不够，因为当初美国评估过于乐观，打4天就够了，没想到打了打了已经2个礼拜了，那可能还要继续打下去。那4天打到现在已经12天、13天，那换句话已经超过3倍了。所以当初评估过于乐观，并没有达到预期的战略效果。那现在伊朗的反击这个措施来了，因为伊朗它有3个利基，第一个它的幅员大。因为伊朗总共165万平方公里，比乌克兰大得多。乌克兰才60万3千平方公里，伊朗有165万，是比这个乌克兰足足多了100万，所以它的战略纵深非常的广。第二个，伊朗它有做战场经营，它地下化，因为伊朗它是横亘山脉，还有高原地带，还有盆地，那这个钻山洞非常快，挖地道慢，但是钻山洞就快了。然后美国也炸不到，因为这个山脉的高度的话500公尺，那怎么样去穿透这个山脉没有办法，就算美国的这个碉堡克星 GBU-53，大概最多也只能打60公尺到70公尺的深度，下面300-500公尺那是没有办法穿透的，这是不可能。所以这个伊朗的战场经营就是把它煽动，因为它善用它的地形，就跟当年的阿富汗，俄罗斯对阿富汗用兵，美国对阿富汗用兵，阿拉伯方也是横亘山脉，造成它的这个地形善用地势军种。地形就是地势军种。那伊朗的战场经营有这一方面的效果。另外呢，就是伊朗的地下化，这个地下化会造成没有办法达到破坏的效果，而且有伪装的引真是假，把真的隐藏起来，那表示是假的，可能是这个以色列或者美军打的目标，可能是充气的坦克。可能是充气的地对空的飞弹，可能是充气的飞机，那也可能这样子，那这打的是假的，高价的远距军种武器打的是假坦克、假飞机、假飞弹，也消耗以色列跟美国的这方面的弹药，所以美国跟以色列弹药消耗非常的快速。结果没想到伊朗还有战力，为什么？打到是假目标，打到这个以色列跟美国已经击毁了这个伊朗的3000多个目标。但是这3000多个目标是不是有一半是假的？这就是伊朗引真是假，伪装，它的伪装奏效了。它这个吹气的坦克上面还有金属反应呢，感觉到是真坦克，因为你大家说，因为它有金属反应，这应该是真的，就是充气的，上面一个皮是有金属的，那就被骗了。那所以以色列被骗，美国被骗，所以消耗到非常多的弹药，反而真的目标没有达到，假的目标消耗弹药，变成这个状况。再来就是说，我认为美国犯了一个战略错误，就是没有进行地面战，一定要地面战，不能说打导弹或者是空中攻击就可以把伊朗的政权推翻掉，没有办法，一定要地面战。但地面战，美国知道，或以色列也知道，地面战可能代价太高，对，会有造成重大的伤亡，因为伊朗的火箭炮、伊朗的榴炮、自走炮、坦克都会出来，
会造成美军所以美军没有如果不进行地面战的话，要让伊朗屈服还蛮困难的。所以现在是地面战没有办法打，但是又没有办法获得全面的胜利。那接下来要怎么结束啊？而且伊朗看起来也没有结束的想法哎。我们来请教申峰委员。我们现在已经打到现在了，所以可以来综合一些比较宏观面的看法。伊朗一开始就很清楚知道他没有空优，因为他的飞机都是60年代跟后面苏联提供他的一些。第二个呢，他没有海权，他没有海优。他的海上的力量是非常的薄弱，但是他知道他是一个会被攻击的国家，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他都做好了他所有的准备，他想用核弹来威吓，让自己成为地区的不受攻击的人。但是呢，核弹遭到了很大的控制。第二个，他用的导弹后来加了无人机。更重要的，他还建造了一些战略上的情况，他跟俄罗斯一直维持很好的关系，因为俄罗斯可以提供他很多的援助。那么，尤其战争最重要的粮食啊，那俄罗斯还有武器。另外呢，他控制了很多的外控，比如说真主党、胡塞武装啊，这个巴勒斯坦等，他建构成这样子一个方式来保卫自己。更重要的是，他从头到尾他的战略设计就是一个了。承受攻击后，我还有多少的打击力？所以你可以看到，他这次承受非常猛烈的攻击，但是攻击以后呢，他原来就设计到我会承受到，因为我的对手叫美国，他拥有这么大的优势啊，我一定会让他攻击。攻击之后，那我要怎么办？你可以看到他几个步骤。第一个步骤是想办法呢消耗你的这一个拦截。第二个呢，很重要的，也就是《金融时报》所讲的。这显然是有高人指导的。这做了什么事？他在第二波的攻击里，他没有去攻击机场，他没有去攻击这一个飞弹发射场，他攻击的是耳朵，就是眼睛，就是雷达，还有呢星链的接收器，还有仓库放武器的仓库，还有指挥部。他的第二波的反击里，他完全是打这些的东西。这个一打之后啊，那么呢，再加上一个人。叫哈梅尼说：“我死给你看，啊，那就是我用一个我的肉身来唤起所有的人放弃的旗舰，在神前的呼召下，总共的团结起来。那么从这样的一个情境，可以给我们一个很好的警惕啊！弱小的国家面对强大的攻击，你有没有承认不承认自己的弱小？有没有因为这样子做好周全的准备？看得出来。”这一次的伊朗是做了周全的准备，他受伤惨重，但是攻击他的人受伤也不轻啊。打到现在为止，用闽南话一句话来形容是最恰当的，讲就是麻糍啊，吃到拿后，到发现是铁剂啊，吞也吞不落去，吐也吐不出来啊。所以以为是那个麻糍啊，就是那个什么，就是麻薯啊，软软的，结果吞到喉咙才发现是铁块啊，对，吞也吞不下。吐也吐不出来。今天的美国大概就处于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啊。那我们来看看美国为什么这场仗我一直认为他失败的几率会很高。当然，赢麻的不会讲输，他一定还是讲赢了。但是我们从来看，我讲张将军他们这一辈子在从事军事研究工作的，一定可以体会一次，美国到底为什么开战，到现在讲不清楚。第二个。他要达到什么目标？要结束战争，终战的目标是什么？也搞不清楚。假如我的目标是报仇，那我的终战很简单嘛，科梅尼杀掉，我的意见就结束了。所以终战不清楚，现在不清楚啊，为什么会这样子呢？昨天布林肯的那个话太精彩了。昨天这个拜登的国务卿布林肯站出来这样说，他说的话是奥巴马跟拜登的时代。以色列就一直在引诱美国要去打伊朗，引诱了好几次，但是呢都被他们拒绝了。只有川普被引诱上当了。所以这一场仗为什么打？为以色列而打，被以色列便秘打了一场仗。那你看看这会是一个什么可怕的结果啊？所以现在美国想抽身了，但是以色列还想继续打。我们请教聂教授。对，美国想抽身，但是伊朗说我不要。你不让我好过，我也不让你好死。现在就是这样，他就是这个对等打击了。
当然，就像刚才申峰讲的，这个伊朗当然受伤也严重，但他就是不让你也好过，所以呢，也用了非常多的智慧还击啊。我先讲一个有趣的逻辑问题。刚刚讲说，到底美国打有没有详细的目的？有。其实他们在谈这个和平协议的时候，他非常清楚讲了4个目的。前面2个其实是他们最想要的。第一个就是要限制你的核能力的发展。那他一开始都打击了非常多的这个核研究的一些高层嘛。第二个呢，当然就是限制你的导弹的继续发展，因为这个如果你继续发展下去，就会可能出现第2个北韩。就像北韩一个金小胖，他只要小小的国家，他只要有够厉害的远程导弹，加上他的核能力，我跟你讲，美国就已经没有办法招架。所以这是他最主要的2个目的。当其他说不要去扶持他的前面的真主党、胡塞组织或哈马斯等等，那个是次要。但是现在不是你能限制就限制，现在是真主党会配合伊朗一起去跟你对等还击。现在一个重点就是什么叫做赢？川普呢，这个逻辑非常有趣，他说他赢了。请问他2个目的达到了吗？最重要2个目的完全没达到。难道他的赢就是让无辜的160多个小女童的生命往生了，这叫做赢了吗？还是说你说就是他口中讲的，我已经打到了他5000多个点，让他伤得很重，这就赢了吗？所以他说我战争快结束了，这是你原来要的吗？所以这不就落中了，就是以色列要的吗？你在帮你的孩子去打对方。请问一下，你以前打的都是代理人战争，都是请别人去打，你在后面support武器，现在怎么搞的？被人家拖下水，我来打。现在重点你一打就完蛋了。其实美国啊，不是打不赢，他根本耗不起啊！开玩笑，美国怎么会打不赢？全世界第一页，军事第一页，你看这个狂妄语言的川普，一直从头到尾讲全世界我军事第一，我要干嘛就干嘛，我要斩首，我要跨国绑架，首领就绑架。我要斩首你马上斩首，我要把你伊朗马上1天，现在4天就帮你打倒。好，不对哦，好打4个礼拜，不对，打4个礼拜耗不起了。10天后说，我差不多打完了，我要停了。你赢了吗？这当然是落到你的所谓的 apprentice 里面讲的嘛。你这个所谓交易的艺术写得非常清楚。第一个，攻击再攻击，你做到；第2个，永不认输；第3，死不认错。你的确是这样子，你没有赢啊，因为你耗不起。代价太高，刚主持人讲的，这代价真的高到不得了。说不好听一点，这是一个典型的消耗战。请问你美国现在面对的只有伊朗吗？你未来不管讲 Queen 里面有 China、有 Russia、有 North Korea， 还有 Iran，请问你将来还有多少弹药在你现在制造业空洞化之下的美国能够在后勤实力将来能够补给呢？我跟你讲，你之前用代理人战争，我觉得是这个蛮聪明的做法。你把你部分可能要慢慢淘汰的武器去协助别人，你还可以拿回非常多的利润回来。现在你自己把自己的东西打光了，未来你还有多少的底气？我觉得当你没有底气的时候，你现在变成反攻为守以后，这时候的美国未来你怎么去在敌对你未来可能你更想要面对的更大的假想敌呢？我真的很怀疑。而且伊朗他已经在调整他的战术了，他包括了锁定了这个科技业，而且现在呢不止科技业哦，金融业。枢纽也成为了目标。来看到这个是路透社的报道，伊朗武装部队的统筹军的行动的这个发言人表示呢，他因应伊朗境内呢银行遭到攻击，所以他们就把目标锁定在跟美国啊、以色列有关区域银行的一些经济机构哦，所以现在这个打起来了，这个效果啊，这个后续的反应呢会越来越大，而且呢，伊朗也说了，他们要改变战略，要从这个对等的反击变成连环打击。哇，这样的影响是什么呢？就是美军呢其实也深受重伤。来看到啊，这个是美军基地的一个真实惨况，外媒就曝光了说呢，其实数十人都受了重伤，这个程度呢是远远超过先前公布6名美国官兵殉职的。现在呢，有很多的人都受到了重伤，包括了脑部创伤啊、灼伤啊，还有这个炮弹爆炸瞬间造成的破片伤，甚至有其中一名官兵呢可能会面临截肢，这都是川普没有说的。而现在更尴尬的是什么？是美国误击了伊朗的学校，而现在呢，这个弹药上面写着美国制造，更成了一个明显的证据。这个是伊朗政府获得影片画面呢，就是他们搜集到了之前学校被炸的导弹残片，很明显上面就有写到了
了这个零件的序号啊、产地制造商。那么伊朗就强调了，美国应该要为此攻击事件来进行负责。那美军他们的内部调查也承认了，确实啦，因为他们用到的是过时的坐标，所以才会误击小学。为什么会是过时的坐标呢？因为这个建筑物以前是革命卫队海军基地的一部分，但是在2013年到2016年间呢，已经被改为学校使用了。但他们不知道用的是过时的，所以还以为它是海军，就炸了下去，结果造成了165死。那么现在呢，美国的参议员也督促说，川普政府呢必须要交代这一件事情。要分析啊，这个事前呢涉及对建筑物进行了什么分析？这样子的这个轰炸是不是太过的随意了？好，那现在呢，战争打到这个地步了，但是伊朗看起来是没有任何这个退却的情况，而且路透就说了，说伊朗政府呢现在是毫无垮台的迹象，现在他的新领导层上来了，结果大体上呢还是很完整。而且各项情报分析都一致认为，政权并没有面临崩溃的危险，而且对于伊朗的民众呢，还是保持控制。甚至啊，专家也说了，其实现在伊朗呢，他们的政权已经没有什么好失去了，所以呢，战争可能会比预期来得更久哦。假设呢没有发生入侵，那么美国和以色列就只能够将伊朗炸成废墟，或许不会带来彻底的胜利，但是呢会摧毁伊朗的经济。那么作为回应啊，伊朗就无所畏惧了嘛，没有什么好失去的，所以就决定要动用剩余的飞弹和无人机，摧毁所有能够触及的能源出口国石油和天然气基础设施。这样的影响是什么？伊拉克、科威特、阿曼、卡达等等的这些产油大国，通通都成为了他们的攻击对象。不过现在这个冲突持续的升温，不论是哪一个国家都不是好事，所以现在伊朗总统也提出了3大的停战条件呢，说呢要结束战争的话，唯一的途径呢是开战方承认伊朗的合法权利，并且提供赔偿，还有明确的国际保证，防止未来再度遭到攻击。好，这3个条件，川普吞得下去吗？他如果不吞的话，又打得下去吗？请教李胜峰委员。第一个一定吞不下去，因为这3个条件里面就等于凸显一件事。美国完全做错了，因为你既是主动攻击，又是剥夺我作为一个国家防卫我自己、发展我自己的权利。我发展这些武器，我有什么不对？这是我为了生存所必须要。所以，开价嘛，总是会把价码开得很高的。但是呢，不会发生。那美国呢？美国现在很痛。我这样子来讲，有2个标准来看哦。第一个就是。伊朗政权垮台的危机几率大，或者川普其中选举失败的几率高。因为对川普来讲，最重要的是其中选举。这2个到底哪个几率大？应该从国际政治各方面角度来评析的话，显然伊朗的政权垮台的几率远小于这一个川普在其中选举的大败。所以现在更焦虑的是谁？应该是川普。是的，伊朗现在是很惨，但是伊朗是一个什么样的国家组成？我告诉各位，它4个元素，4个象限把它给组成。第一个，它既是亚利安种的后裔，那又是伊斯兰教什叶派的领袖，他是充满了商人性格，斤斤计较只计眼前利永远高于这个怎么样子？这个长远的利益。这也就为什么中国很多的网民对伊朗很不以为然的地方。但是呢，当他利益没办法计算的时候，有一个东西就会出现了，那属于圣战士他是商人、圣战士、雅利安人跟伊斯兰这4个的综合体。那美国在打这个国家以前，想通你是打一个什么样的国家吗？这是蛮重要的。就像日本当时打中国，中国都告诉他，中国太大了，你们不是日本侵略得了了。你们必须重新认识中国，但是代价就是自己的战败好，所以我们再进一步再来看一看呢，这一次伊朗的攻击会带给未来中东的地缘政治以及权力平衡会有很大的变化。为什么？因为这一些大公国这一些国王、这一些贵族们，他们知道有一天汽油会用完的时候，
所以他们现在不断的利用自己地理的优势，在创造他自己国家新的产业。比如说，杜拜成为这个全球的转运中心，现在的卡达也在努力要让自己成为了转运中心。讲个题外话，现在呢2家竞争的最厉害的、最有钱的航空公司，就卡达跟这个阿联酋。各位可以去比较一下，哎呀，越来越进步。为什么？因为2个在争夺着，同时也因此开始建设新的现代化，透过人工的方式，变成一个可以迎接21世纪最现代化的一个国家，吸引了欧美的全球的资金到这里来，吸引了全球的这个富人呢，找到了伊甸园了，找到了新乐园。可是很抱歉了，这一次一打，把这些全部打垮了。资金原来这里是不安全的。那这些大公国也很怒啊，说我交了这么多钱，我买了这么多的飞弹，我设计这么多东西，目的就是说是保护美国，可以保护我啊。美国说设这些东西，我就可以保护你。结果他设的这个东西不是保护他，是带来的战后啊。本来这一些的这一些的反飞弹系统，这一些都在美军的基地的旁边，也在这个国家的国境上，他保护住了这个国家，让这个国家以为自己活得很安全。全世界也认为，哎呀，这是一个最安全、最进步、未来最发达的国家，钱来了，人来了。那么现在发现，天哪，这是多可怕的地方！所以现在这些公国们呢，这些王公贵族们也很火大，叫美国赶快处理好这件事，否则我们数以千亿美元的投资下去了，结果带来的不是我的安全，带来的是引来的战后啊！我没有这些，他不会打，就是因为帮你设了这些，所以我引来的战争啊。从此也因为这么一打之后啊，整个的中东的格局，整个东中的权力会重新的再来做一个分配，已经不再是美国一手可以操纵，因为这一些阿拉伯国家也发现一个伊朗本来以为美国一捏就死的伊朗啊，结果没有想到这个伊朗怎么样子，他能够活到今天，而且把这个格局呢，慢慢的去改变了。所以这样子的一个前进呢，才是值得我们去关心的一个大变动啊。至于误击这一件事情啊，美国你说是因为你们拿错这个怎么样子？这是因为呢，这个是坐标错了，所以呢，把这个谁叫当做当年的什么？那我问你，当年误炸的所谓的误炸南斯拉夫中国大使馆是什么？是拿错地图。那怎么一天到晚会拿错地图呢？那么世界第一流的军事，我是一个只拿匕首的人拿错地图没有关系耶，我是一个拿机关枪的人拿错地图有没有？那是很可怕的事情呢。这好像一句话没事，在别人这叫犯了违反人类罪，但美国好像就没事。所以误击啊，不要再跟我们说了。那最大的误击这一次应该是科威特的一架 F-18把3架 F-15干下来，有没有？那个才是最大的误击。对啊，美国是军事大国第一强国，结果竟然是拿这个过时的资讯地图去来轰炸，这会不会太离谱啊？金昭张将军，美国跟伊朗这一次战争呢，我认为打的就是一个这个典型的不对称作战。那伊朗现在的反击，因为美国跟以色列去炸伊朗，伊朗都是落后的设施，它的房子那么老旧，那几乎要都更了。但是伊朗去反击的都是现代化的建筑，还有这些高价的萨德系统。都非常贵啊，还包括前一阵子还打到了美国的在驻中东地区的大使馆，都是高价的。换句话说，美国打伊朗是低价的，反正这些都是那个建设落后，要准备改建了。那伊朗去打的都是高价目标，打金融，甚至现在已经这个战略转移到金融中心，还有这些算力中心、资讯中心，那都是价值都非常价值连城呢，会造成美国跟以色列这一方面的战损会不堪负荷。那现在呢？现在伊朗所实施的，他现在不打饱和攻击了。伊朗现在也改列战略目标，就是说呢，他间歇的发射这些飞弹跟无人机，间歇的，然后让这个节奏啊，白天也打，晚上也打，让以色列、让美国疲于奔命。因为这个作战节奏，他不要让他们掌握，那这样子会造成心理的这个以色列或者是美国的驻军的心理的恐慌。那飞弹什么时候来？防空警报要不要发放？那只有2架无人机，要不要发放？不发放会有死伤，发放的话又这个牵一发而动全身，
所以让以色列、让美国在这一方面呢，也抓不到这个准头。他现在也不饱和攻击了，就是间歇的这种攻击，有时候发挥了心理上的震慑的作用啊，是比较大的。那这个原因在什么地方？我认为美国这个战略判断错误是在他把伊朗打团结了，他就是把那165个小孩子啊、小学生啊，把他炸死之后啊，让伊朗是大肆宣传。一大肆宣传之后啊，本来有一些亲美的人在伊朗里面，那伊朗的现在你这样子，伊朗这把平民杀了，那现在的反而亲美的不敢出来了。都变成仇美了，越打了一变成伊朗变成团结了。本来他是要想分化伊朗，把这个哈梅尼啊赶下台之后啊，换一个比较跟亲美的这方面的，就现在没有了。那美国的这一方面当初就失算了，结果你越打了之后，仇美的氛围出来了。那伊朗是以一个被侵略者的角色，他站在政治这个基础上就比较制高点，是政治制高点。我被以色列被美国打。是这个样啊，被害者的角色，所以美国当初就失算，但现在呢，美国不敢动用地面部队，是因为伊朗的革命卫队、伊朗的国防军现在战力还算是完整，伊朗只是没有海军了，伊朗的空军，尤其是地对空飞弹几乎没有，但是他的革命卫队跟他的国防军地面的部队的还算是完整的，所以美国要冒这个风险吗？我认为美国现在面对3大压力，第一个，牺牲的压力，因为美国的新人都会变得多，有死亡的，有受伤的，这都是美国大兵呢。当然，这个川普可以一时不讲，以多报少，牺牲好像没什么，但是实际上慢慢数字会出来，川普压力就会来了。那第二个呢，我认为能源的压力，在2月27号还没打之前，这个北海布兰特原油1桶72块，现在今天北海布兰特原油现在涨到92块了，还要上涨。那突破100块不远了，那1桶100块，那能源压力就来了，那能源压力就要管制哦，不管制的话，因为现在核武之外被封锁了，你怎么办？那第三个，我认为战略目标的压力，你这些还有哪些战略目标？伊朗要对他实施报复的，美国跟以色列都有这方面的压力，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不知道是什么武器，是什么时候会被炸到，都有这方面的压力，是美国要操心的。对，而且现在伊朗呢也是锁定了金融机构哇，那这对中东的这些其他的银行来说呢，是不是会有很大的影响？请教聂老师。对，是的，会有。但是我先分析一下，因为这个165个无辜的这个小学生生命，我感触非常深啊。那我觉得有一个很恶心，而且很令人这个反悟的事情是什么呢？我现在还不是所谓的地图在时域上的这个错字啊。我想地图时域上的错字，你就一个很大的错误了。请问一下哈，其实我待会哈刚好约了一群朋友，待会要到阳明山我们的那个饭店去洗个温泉。我跟他们约的地方是说大同大学对面一个宝雅，就有人说，不对啊，他看到里面是元大证券啊，元大银行啊。我说不对啊，是宝雅。我说哪看的 ？Google。我说你不知道 Google 是几个月之前的资讯吗？美国这样一个资讯发达 CIA 这么强的，怎么会拿过去资讯呢？去打这个学校，好，我觉得恶心在哪里呢？前几天呢，川普呢，当然这不是 AI 做的吧？就问川普说，这些无辜的生命，就像刚刚讲的，他们同仇敌忾了，说无辜生命，你为什么要这样去伤掉人家？他说，那这是误击。后来他就讲说，是伊朗人自己误击打的。结果呢，他自己觉得好像延迟没有力量，马上转个头去问旁边那个战争部部长 Herseth， 就问他。你说对不对？你说对，他说对，是伊朗自己打的。你这样恶不恶心？这种没有道德到极点，你知道啊？好，那第二个呢，我必须要讲的就是说，到底什么叫做赢啊？你知道赢啊，两边在打仗，赢方呢应该是提出条件的一方，现在是伊朗在提条件。那为什么伊朗提呢？非常清楚啊，这个川普真的，他那个这个 Apprentice 他的所谓的交易的这个艺术里面最主要的永不认错，死不认输，他也错了，也输了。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啊，他就像刚刚在陈峰讲，他以为啊一捏就可以把人家捏死，结果发觉不是。现在呢，你会发现他学到像中国对美国在关税贸易上以牙还牙 ，like for like。现在呢，在军事上呢，他知道他一定会打不赢，但是他不打必输，所以他现在就对等打击，然后连环打击。他不是主攻方，他必须攻击你。他知道如果我不打，将来你会对我的侵略会更严重，所以他提出了一个最主要条件，就是你必须维护我原来的生态，你不能未来随意的就攻击我。说不好听，我有一个非常好的朋友叫阿萨，伊朗人，在1987年我跟他很好，他跟着我做生意。
李志豪他跟我讲过，到美国朋友家，美国朋友说不喜欢伊朗人，他说他不知道为什么伊朗不喜欢他们喜欢西化，喜欢自由。你知道那些人其实就是美国在伊朗一些反对派的，可是你知道他们喜欢自由，喜欢西化，并不是讨厌他们现在的神权的最上面的哈米尼。讲不好听一点，我们不要谈政权，这种国家从这个我们讲吉鲁斯啊，创造了所谓波斯帝国啊，在西元前300年、500年到现在，这个国家有非常强的精神的民族主义。他们的民族主义就是安得在什么东西神权主义之下。你打击神权主义，他们是不要这个神权制度，他们要西化，要自由。这个东西已经打击到这伊朗人心，所以这次呢，他们在军事上就非常的知道自己一定要 like for like， 一定要这个严正的这个去应付美国了。不过我们来看到这个美伊战争的背后啊，也出现了这个大国博弈的影子，是谁呢？就是中国。来看到这则新闻，塞尔维亚航空新闻报道呢，说塞尔维亚已经拥有了这个射程至少250千米的超音速准弹道飞弹。那这枚弹道飞弹呢，就是中国制造的 CM400AKG 空对地导弹。好，这是一种能够将附近其他国家军队所不具备类似速度和射程的一个空中武器。那么这个敏感的是在哪里呢？因为之前就传出呢，北京要军售德黑兰超音速巡弋飞弹呢。好，虽然呢，之前传出的时候，北京就否认了这篇报道，但是呢，南华早报指出尽管呢这个鹰击12外销版的射程有大幅的缩减，但是如果呢 CM302飞弹沿着伊朗海岸线部署的话呢，几乎能够覆盖整个波斯湾和莫兹海峡。那如果伊朗真的到手了这个飞弹，那美国的航母怎么办呢？恐怕就惨了。而且现在伊朗真的是持续的在打消耗战。来看到呢，他在伊拉克的领海攻击了2艘油轮，这2艘油轮呢被击成了，变成了一个火球的状态。来看到这个画面，真的是一团火球。那伊朗呢，他们是动用了海下的、水下的无人机，导致呢这2艘外籍油轮在其领海遭到了攻击，发生大火。好，那这个是位于波斯湾的2艘油轮被炸毁了。另外呢，伊朗呢也发布了战报，说他们实施了这个毁灭性的打击，发射了卡德尔、还有霍拉姆、沙赫特4，还有伊马德飞弹，对海湾地区的美军基地实施了毁灭性的打击，甚至还放话说你如果美军执意要打下去的话，国际油价你就等着吧，每桶破200美元指日可待，要大家走着瞧。而且准备呢要跟伊朗还有以色列还有美国展开长期的消耗战，称这个冲突呢可以去摧毁全球的经济。好，那影响现在最大的是什么？就是不敢通过和莫兹海峡的航运业。那之前川普就说了，我们可以派美军去护航大家勇敢一点去通过吧。结果呢，实际上业者每天都在向美军提出护航请求，但都遭到拒绝了。原因就是美军认为说，船只遭遇攻击的风险太高了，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帮你护航。好，那现在呢，美军也是透露了说呢，荷姆兹海峡呢被伊朗呢部署了10枚的水雷，不过没关系美方目前大致掌握了位置了。只是掌握位置又如何呢？什么时候会来除雷呢？行动不明朗。好，这个时候呢，在联合国安理会，俄罗斯呢也提出了一个结束中东地区的决议草案。好，那这个草案呢就来进行投票，结果是怎么样？4票的赞成。这4票是俄罗斯、中国、巴基斯坦还有索马里，那2票的反对是美国跟拉脱维亚，另外还有9票弃权，所以这一个俄罗斯提交的这个结束冲突草案是没有通过。那么作恶的联合国代表就说了，这个结果是令人羞耻。美国则说呢，你俄罗斯要提出这样的草案，很明显你是意图要去保护伊朗，所以没有通过。而中国大陆的部分呢，他则说说这个中东的历史呢，一再的告诉世人，武力不是解决问题的方法，这样只会增添新的仇恨，酝酿新的危机。不过呢，你有没有跟美国去沟通伊朗战事呢？中方是必答的。他说呢，这个部分呢，我们是保持着沟通跟对话，是包含了所有的军事方面的一些
沟通啊，所以他没有当面的回答是否跟这个伊朗战事有来进行沟通。不过我们来看到啊，中国这个它背后的这个军援伊朗的这个是不是会影响到战争的这个走向呢？我们来请教张将军。那个伊朗的这些武器，我们拿塞尔维亚来说的话，它可以挂鹰击112，这个也就是它的米格29可以挂中国大陆的飞弹，那表示它的火控系统整合完成了，因为应该是24系统用24的飞弹。就跟我们的 F-16，我们用响尾蛇飞弹，用这个麻雀飞弹，用 AM-162都是美制的。我们到现在为止没有说把我们的麻雀飞弹，或者是把我们的响尾蛇装在幻象。那幻象的云母飞弹跟幻象的魔法飞弹用在幻象，也从来没有说把法国的这个飞弹挂在 F-16上，没有，从来没有过，因为系统不一样，挂上去不能用，那个系统不相容。在现在呢？这个俄罗斯的这些米格机可以挂中国大陆的飞弹呢，那这个是换句话说，火控系统相容了嘞。那这是一个对他们来讲是一个突破，这个科技上的这个突破。那这样的话，那伊朗现在有遏制的飞机，那中国大陆飞弹如果给他，因为俄国可能给伊朗比较麻烦，因为他在俄乌战争还要打。可能武器优先用在乌克兰战场，可能不会给伊朗。但伊朗从其他地方获得，他也不要从中国大陆拿，他从巴基斯坦调拨嘞，他从阿富汗和其他国家调拨过来，他也会调拨。他不像中国大陆，像中东其他国家拿到中国大陆的，然后就装上他的这些飞机、战机上面，那又不一样了。但是这个战争演变下去会很复杂。那现在如果是这个鹰击12，我们讲这空射的反舰飞弹，这个中国大陆外销大概打到300公里啊。中国大陆它自己有增程型，可以打到500公里。它外销型它的射程有缩短300公里，那300公里也不得了。它如果伊朗有几架飞机挂了这个鹰击12出海，那美国的航母，那美国的这个林肯号也好，还有它的那个另外一个可能布希号要过来，福特号航空母舰布希号要过来啊。那这样的话，距离伊朗就要远一点哦，因为这样的话，伊朗会做反击哦。那这样远一点，那美国的这个反制任务要从航空母舰起飞能够发挥的战力就有限了，因为远了嘛，你来回都要耗时间了，油量也不能装太多，油量装得多，武器弹药就要少。那油量装的少，武器弹药太多，那你航程就有限了。所以这个方面，美国可能就要多一些蠢度，多一些思维。那现在如果在波斯湾，他们要求美国护航也不容易哦，因为护航要面对3大风险。第一个，那个伊朗有地对舰飞弹，他现在伊朗没有海军，但有地对舰飞弹啊，它是以陆制海啊，有没有可能？有啊，那它发射地对舰飞弹，那美国的军舰会被击沉，有没有这种风险？有。第二个，伊朗有自杀的无人机，那如果自杀无人机做饱和攻击，那美国的这些军舰也有可能受到威胁。所以伊朗的地对舰飞弹、伊朗的自杀无人机都会造成护航的这种方面威胁。最后第3个，现在伊朗有布雷，一布雷那就危险，要扫雷再说嘞。你没有扫雷，军舰很容易触雷耶，那又是会造成战损。所以美国要去护航，困难度蛮高的。真的是川普说了什么都直接打脸自己哈，说要护航，结果美军直接是给他闭门羹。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伊朗已经在荷姆兹海峡布雷了吗？我们请教盛峰委员。是荷姆兹海峡的风险呢？我们看到了它像是一个军事的情况，事实上它带来的真正的影响危险在哪个地方？第一个，风险没有办法管控，所以任何一个大海航行的货船、邮轮，当保险公司放弃对它保险的时候，就没有业务可以承接。所以荷姆兹海峡一宣布一个风险，所以一个就是保险公司的费用不断的提高，一个嘛就是我根本就放弃了，我宁愿这个保我退保，那我损失我不愿意承接这个风险。那第二个呢，荷姆兹海峡一封锁，带给的是全世界对全世界都造成了施压。尤其最严重的应该是亚洲这几个国家，东北亚这几个缺乏能源的国家，像日本、韩国、台湾，这个压力就会这样大。那你像印尼啦、马来西亚啦等，
他们本身都还有这个能源的供应啊。中国大陆能源有压力，但是呢，能源就转换成为电力，转换成为动力，那就转换成电力这个讲起来，中国大陆的压力不大。但是呢，像台湾呢、日本呢、韩国压力就很大了，因为转为电力，那电力不能转换了，那你说怎么办？所以呢，这个荷姆斯海峡一封锁，那就是造成了经济的压力所形成的力道比武器啊，比具体的武器来得厉害啊。那么再后来呢是护航，护航根本就骗人的，护航的代价太高，理由很简单，因为他要面对的不是海盗。他要面对的是导弹，对，这个不一样的地方。对，面对海盗可以护航啊，那把他赶走就好了。那个来是要把他打掉的，而且所有护航的船舰都是什么？都是带满了炸药的油轮。那个只要一颗有没有？只要一个地方，那下面你可以想象那是一个什么？而且油轮的造法跟其他的船不一样，它不一样的地方是，你看油轮都几十万吨，因为它是一个会动的油箱嘛，它是一个会动的油箱的概念而已。所以这个东西呢，会形成很大很大的压力哦。那紧接着呢，就是外面顺传顺动啊，这个的资源应该这样子来讲。中国大陆现在武器的输出都是系统化的输出，不会说我只卖你这个东西，所以要一定是全套的啊，包含从卫星到预警到这个到雷达，这等等它整个叫体系化作战，因为没有体系化作战，单一的这种武器设备的输出发挥的效果不大，不小心受伤的情境倒是蛮重的吧？这个伤愈的上限倒是蛮重的。但是在伊朗这里，不是所有的武器供应是来自俄罗斯，但是所有民生贡品的需求是来自中国大陆，还有战略顾问。那这个呢，民生需求各晓得，战争是蛮重要。假如人民吃不饱，那就会出问题了。所以这个为什么俄乌战争的俄罗斯能够过关，就是这样子。这里也是如此，可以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好，原来中国对于伊朗的协助是民生方面的供应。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怎么发展？我们请教聂老师。是的，我觉得川普这一次真的是自己打脸自己打得非常严重，就是在护航事件这个哈，而且之前在3月10号，能源部长来到还说还真正成功护航，这个真的很好笑。我必须说明一下，的确美国有非常多的护航驱逐舰，甚至后来有所谓的这个雷达这个哨界的驱逐舰，其实都蛮强的。重点是，当导弹技术成熟之后，其实护航舰真的要护航还蛮难的。不过美国其实曾经真的有护航成功过，也曾经有几次的石油危机，但重点是。11比10啊！现在美国的实力，尤其这一次啊，真的直接不是代言战，直接去侵略了别的国家。别的国家真的以牙还牙 ，like for like 的做法，你知道我刚刚讲对等打击，他怎么会饶你呢？所以你今天要这样子护航，人家又导弹又不差，所以这就是一个非常危险动作。因此美军当然就不敢去，就打脸了川普。第二个我还是要讲一下，我记得在2001年9月11号的时候。2架飞机先把101南洞不叫101啊，美国这个双子星大厦南洞，后来又把北洞撞倒的那一个事迹啊，我印象非常深刻。但是有人就说，如果他不是炸这2洞，因为目标